我们再来说一说最近基金的一个表现吧。其实最近基民们啊一直在抱怨，在说什么呢？就是买在3000点，而却我们说亏在3400啊。为什么会有这样的一个情绪的一个产生？为什么会有大家有背后有这样的一个逻辑的一个产生呢？来，这个其实来讲和近期整个投资者的一个感触还是比较深的。为什么这么讲？因为从咱们前期的低点2885点连续震荡反弹，那么高点呢是在3418点，那么这里面其实板块轮动还是比较快的。尤在近期来讲的话，其实大部分的一些机构基金呢，它还是集中在像中字头为主，包括像 TMT 板块为主。我们可以回想一下，在2019年包括在2020年的时候，大部分投资者其实还是持有的股票。那么经过2020年到2021年的时候，其实我们发现我们很多投资者买基金的原因是什么？也就那个时候其实一个比较明显的想法，或者说大部分基金的宣传语，就是买股票炒股票不如买基金。因为当时来讲的话，尤其是以这个核心资产类的，有包括像消费类的这些基金，是可以说是市场追逐的热点。那么整个来讲的话，跑赢了指数，对吧？当时我们看到，不管说是一些猪周期的农业相关性的板块的个股形成上涨，包括像科技类的，还有像一些消费类的，当时来讲的话，整个的基金可以说不管是千亿也好啊，这些规模的，包括百亿也好，基本上都是属于这种秒光族的，或者说是直接第二天啊，立马的就是基金售罄完成了。那么到现在而言的话，我们切实感受是，不管是基民也好，普通投资者也好，发现的是什么？我们即使在2900买，或者是3000点买，指数到达了3400。包括现在而言3300点附近也都不赚钱的核心点是在于什么？就是板块轮动比较快了，对吧？刚才我们讲到一个大的前提是什么？一个是存量资金，另外一个板块轮动。那么在前期涨榜居前的像中字头，包括像 TMT 人工智能，这是在之前的这些公募资金或者公募基金来讲的话，它的配置率比较低，那么在短期之内，不管是二月份上涨也好，四月份上涨也好，它来不及配置，它都是之前的两块，一块是什么？以贵州茅台为首的这种价值型，包括以宁德时代为首的这个新能源型。所以说这两大价值型和成长赛道类的，它其实在今年没有形成一个上涨，那么整体市场形成的是什么？只有中间部分低位的，那么形成一个我们所说的上涨。所以说市场就形成这样一种我们所说的单一板块形成上行，那么很多的一些基金啊，包括我们的股民啊，也没有完全的在这个里面形成了什么买入重点的核心，这是一点。另外一点是什么？其实大部分的基金经理他是一个单一的。什么是单一呢？就是买成长赛道的就买成长赛道，买价值型的或者买酿酒的就买价值酿酒，就是它往往是一个极致化，就把一个板块基本上全买了。所以说就形成了什么？就是往往一种策略它会带来的是很多投资者其实没有赚钱的原因。就是比如说一种策略可能在一段时间是有效的，但是多数情况下是无效的。那么对于我们投资者而言，其实我认为主要还是在于什么？就是我们要判定整体每年的主题或每个月的主题，然后进行一些策略的投资，是这样的。如果说从整个一个主题的一个投资方向来看的话，你看我们前段时间一直看到的就是中特估这个方向，但是很多基金经理可能在这个时间当中他没有来得及调仓到一些中特估的一些方向当中。但是刚才一回老师提到了，对于医药整个方向可以看到大的基金经理已经在这儿有一个加仓的一个动作了，所以后面如果我们再来选择相关基金的时候，是不是要看在最近一段时间哪些大的一些基金经理，包括我们公募嘛，它在有一个不断的有一个加仓动作，那么这个方向也是值得大家来进行更多选择的呢？这个其实还是在需要精选行业和精选个股。因为目前整体来讲的话，存量资金博弈，如果说我们直接看到这个行业确实好，但是来讲的话某些个股其实不是特别情况好的情况下，那么可能也不会带来超额收益。所以说我认为一个是从基本面上我们来确定整体的行业会不会形成一个比较明显的转折，或者说行业拐点产生，这是其一。其二，就像刚才我们用到了技术分析方法，比如说波浪理论啊，以及从历史重演这个角度上我们来判定。